洛阳在很大程度上可以说是中华古老文明的发祥地。即便是在今天，在这座已经颇为现代化的城市中，悠久的历史情愫依然使这座城市处处散发着古老之幽香。你常常会在不经意间领略到一个古老民族在这块大地上所缔造出的历史辉煌。现在我们看到的就是洛阳的龙门石窟，千余年的历史迹象镌刻在东西两山那数千个洞窟里，而洞窟中那十万尊石刻造像则依然默默地守望着属于他们自己的心灵麦田。多少权贵一时的帝王将相已成匆匆过客，多少不可一世的封建王朝早已灰飞烟灭，但能够不朽的则依然是这些石窟，石窟中的那一尊尊石雕造像，以及由此向世人传递出的一种历千年之久而不朽的精神情怀，那就是佛教，佛教的宽仁，佛教的慈悲，以及佛教对人类超度自我俗尘的觉悟境界。说到中国洛阳的龙门石窟，不能不先说一下佛教。我们知道佛教起源于印度，然而有关它是如何传到中国的，却有一个传奇的故事。据说早在1900多年前，中国有一个皇帝叫刘庄，一天晚上他做了一个梦，梦见一位全身发着金光的仙人飞到皇宫前，颇为惊讶之余，刘庄也甚为愉悦。第二天他问大臣，此为何神也？一位叫傅毅的高人告诉皇上，我听说印度那边有得道者，号称佛，轻举能飞，谓之神。不久刘庄便派遣一些官员远赴印度取经，于是佛教就这样传入了中国。现在依然矗立在洛阳的著名的白马寺，就是那些到印度取经回来的人奉刘庄之命而修建的中国第一座寺庙。这座古老的寺庙至今已有1900多年的历史了。与西方著名的圣索菲亚大教堂相比，白马寺的历史似乎更为久远而古老。也正是因为佛教的渐趋兴盛，在中国开始大规模地出现了宣扬佛之精神的石窟艺术。本篇所要介绍的便是从那个年代遗留下来的中国石窟艺术的典范，洛阳龙门石窟。现在就让我们走进这些石窟去看一看，这些石窟中究竟蕴藏着哪些精神宝藏和艺术宝藏，它们究竟是以什么样的艺术形式镌刻着一个古老民族的文明影像。我们先来到古阳洞，这个洞窟开凿于公元493年，它始建于唐帝国之前，中国把那个年代称之为北魏王朝。从北魏王朝开始，佛教在中国开始了更为广泛的传播，而古阳洞正是从北魏开始修建的。而下令修建古阳洞的就是当时北魏王朝皇帝孝文帝。古阳洞的正壁是为孝文帝所造的三尊像，主尊为佛祖释迦牟尼，高6.12米，肩宽2.40米，左右为两菩萨，南北两壁为规划整齐的八大龛，而整个洞窟则布满了大大小小的佛龛，竟达1350龛之多，一眼望去犹如满天繁星，
其造像雕刻之精美，装饰之华丽，仿佛让人置身于一座美轮美奂的艺术宫殿。就古阳洞的内容而言，多与佛经故事有关。若把佛经与基督教圣经相比，尽管两者所叙述的内容不同，但无论是东方还是西方，人类不约而同地希望一种超度尘世本身的精神力量，来指引人类皈依一种更为神圣的灵魂世界，则是相同的。因此，我们眼前的这尊释迦牟尼佛像与十字架上的耶稣其实并无本质上的区别。所不同的，如果说十字架上的耶稣是一位为了实现上帝神旨的殉道者，那么释迦牟尼显然是用一种更为和平静默的方式来祈愿佛教理想之实现。而后者的祥和也体现在古阳洞的石窟艺术中。莲花、画佛、飞天、月人，一派安详中的愉悦和超然。公元500年，在开凿古阳洞之后，又一个被称之为宾阳洞的洞窟开始修建。与古阳洞相比，宾阳洞则更显得壮观华美。宾阳洞分为中、南、北三洞，除了宾阳中洞最终得以完成之外，其余两洞均由于当时政治动荡之故而被迫停工。可以这么说，宾阳中洞是整个龙门石窟的经典之作，它不仅藏有极其珍贵的稀世之宝，而且窟中雕刻之精美，造像之完整，洞室之华丽，让人目不暇接，叹为观止。主尊释迦牟尼依然端坐中央，两边是他的弟子迦石和恶难。洞内两壁充满了各种佛教经典故事的造像和浮雕，如舍身饲虎，表达了佛教对生命的慈悲和怜爱。值得我们关注的是，宾阳中洞顶部装饰之华美更是让人惊叹不已。圆形拱顶中央一朵莲花竟然天下，四周击鼓吹箫，弹软筝鸣，祭月飞天，一派祥和。很显然，这是佛教对彼岸世界的一种向往和描绘。在佛教中，这种彼岸世界被称之为西方极乐世界，它类似于基督教的天堂概念，是一切佛教徒们心神向往的最终归宿。离开了宾阳洞，我们继续往南走。这是一个半露天的石窟，被称之为摩崖三佛像龛。对于眼前的这三尊佛像，很少有人知道隐藏在其背后的历史故事和真相。我们知道，从唐朝开始，龙门石窟的宫室日益扩大，而佛教的发展也在这一时期达到了鼎盛阶段。而这一切是与一位女人的出现不无关系，这个人就是中国唐帝国时代的皇后武则天。与几乎是同时代的拜占庭帝国的皇后西奥多拉皇后所不同的是，武则天最终成为了中国历史上第一位也是唯一的女皇帝。不过武则天为了达到自己做女皇的目的，可谓是费尽了心思，
有人说，从龙门石窟许多唐代的造像中，人们可以窥见武则天是如何一步步走上女皇宝座的踪迹。此话不假，比如现在展现在我们面前的摩崖三佛像龛，就隐藏着武则天的某种政治企图。在佛学中，佛分过去、现在和未来三世。佛祖释迦牟尼是现在佛，而另一位被称之为弥勒佛的则是未来佛。按佛教的说法，弥勒佛是释迦牟尼佛遥远未来的接班人。但是这个未来佛为什么在这里迫不及待地坐上了现世主佛的位置呢？其实，在龙门石窟中，有一些洞窟中的造像是为此做铺垫的，比如双窑洞窟。双窑有着奇特的结构，两个洞窟共用一个窟檐。北洞的主佛是释迦牟尼，而南洞的主佛则是弥勒佛。这里二佛平起平坐，共处一窟，意味着什么呢？中国的唐帝国自唐太宗皇帝死后，他的儿子唐高宗继位，但这个领导才干平庸的皇帝基本上是靠其妻子武则天的辅佐，正道才得以光大圆通。后来唐高宗上朝已成摆设，在朝议之时唱主角的已俨然变成了武则天，因此朝臣们称高宗和武则天为二圣，而皇帝陛下这个称呼也不仅是指唐高宗一人，而是包括武则天在内的二圣皆可共用。现在似乎一切都清楚了，双窑里南北两佛已不分主次，弥勒开始与释迦平起平坐。这又让我们想起了拜占庭帝国西奥多拉皇后与她的丈夫查士丁尼皇帝。很多西方历史学家认为，如果没有西奥多拉的佐证，查士丁尼是不可能取得当年拜占庭帝国那些成就的。而查士丁尼本人则要求所有大臣不仅要效忠他本人，同时也要效忠皇后西奥多拉。历史有时候竟是如此的相似，所不同的是，至少在圣索菲亚大教堂中，人们并未发现西奥多拉以上帝的名义来试图成就他政治痊愈的企图。但武则天则不然，她的政治谋略似乎比西奥多拉更高一筹。在龙门石窟的兴建过程中，武则天为了实现自己的女皇梦而费尽心机，其具体方式之一就是用弥勒佛取代释迦牟尼佛成为主佛。武则天及其同僚想通过主佛替代的方式向广大的佛徒昭示，弥勒的修业期已满，即将下凡人间取代释迦牟尼主宰这个世界。这位看上去颇为仁慈的弥勒佛安坐于此已经1000多年了，他以5.5米的伟岸身躯承载着一段不该背负的历史。但弥勒佛向来是以大肚能容、容天下难容之事的雅量而著称的，也许佛教精神之所以能历尽千年而不衰所仰仗的，或许就是这样一种超然无尘的净念吧。我们继续往南走，去看一看龙门石窟中的一些经典洞窟。这里是著名的药方洞，顾名思义，这个洞窟一定是与医药有关。
走进洞窟，初看起来与其他一些洞窟没有太大的区别，可是倘若仔细看一看洞壁，你就会发现上面刻着密密麻麻的文字，然而这些文字并不是碑文，而是140幅中医药方，涉及的中医药材达173种之多，所治疾病种类颇广，包括内科、外科、妇科、小儿科、神经科等等。这些药主要是医治一些常见病的，而且药价十分低廉。有些专家认为，这是根据中国唐代著名的医学家孙思邈的《备急千金药方》刻就的，但也有人认为，孙思邈在《千金药方》中引用了药方洞的方子。但无论怎样，由此可见药方洞洞壁上的中医药方颇有价值。公元984年，一位叫丹波康赖的日本医学家出版了一本名为《医心方》的书，里面收入了药方洞中的95幅药方，并称之为龙门方。之后该药方即流传到日本。20世纪30年代，又有两位日本著名学者在他们出版的《龙门石窟的研究》一书中悉数收入了全部的药方洞药方，由此可见日本医学界对这些中医药方的重视。不过在很多西方人眼里，中医似乎让人颇感神秘，因为它的治病原理完全不同于当代西医的医学体系，所以不少西方人对中医似乎并不认可。实际上，正像基督教与佛教虽在教义及形式上有很大差异，但祈求的心灵归宿上并无二致。因此，如何更为深入地了解东方文化，了解中医的治病原理，或许比由于不解而导致排斥更具有理性的意义。事实上，中医已在越来越多的西方国家获得重视和好评，这在一定程度上也证明了中医的魅力以及相互了解的重要性。在这些密密麻麻的药方中沉淀着东方古老文明的智慧，也为后人了解和揭示一种文化提供了不可多得的珍贵史料。莲花洞是龙门石窟中一个著名的洞窟，该洞窟是以顶部一朵雕凿精美的莲花而著称的。在佛教中，莲花被称之为佛门圣花，它以出污泥